你有没有听说最近那条耸人听闻的消息？以色列战机空袭了伊朗最大的天然气田，而伊朗随后用导弹反击，传言造成上百人伤亡。这听起来像电影情节，但这是2025年6月中旬中东发生的真实事件。以色列和伊朗这对宿敌突然擦出了战争的火花，引发了全球关注和各种传言。到底发生了什么？让我们轻松聊聊这场突如其来的冲突，看看到底是谣言还是真相，以及背后有哪些不为人知的精彩细节。事情要从2025年6月13日说起。就在这天凌晨，以色列对伊朗发动了一次大规模的突袭行动。以色列国防军给这次行动起了个代号，叫狮子崛起行动。听名字就很燃，对吧？果然，行动规模也是近几十年罕见的。6月13日凌晨3点左右，伊朗首都德黑兰的夜空突然传出巨大的爆炸声，火光映红了天际。不止德黑兰，伊朗境内多座城市的军事基地和设施同时遭到精准打击。一时间，伊朗全国惊魂未定，有人形容就像整晚都在地震一般。更惊人的是，这次袭击的目标清单不仅有核研究中心、浓缩铀工厂、导弹基地，就连能源设施也在打击范围。伊朗最大的天然气田南帕尔斯气田的一个海上开采平台也被击中起火，同时伊朗南部法杰尔 Jam 天然气炼厂也遭打击。这一系列攻击引发大火，直接导致伊朗天然气日常产量减少了上千万立方米。南帕尔斯气田可是伊朗的能源命脉之一，也是全球最大的气田之一啊！以色列这波操作相当于直捣对手的经济命脉，难怪震惊了所有人。以色列空军的行动几乎像在伊朗全境开了挂。据报道，以军出动了200多架战机，其中包括多架 F-35 Eider 隐形战机。这些飞机奔赴伊朗各重要目标上空，投下精确制导炸弹。在德黑兰，几乎所有重要的军事指挥中心都未能幸免。伊朗国防部总部楼被炸出缺口，国防创新研究组织大楼也遭受重创。德黑兰梅赫拉巴德国际机场的一处机库被击中起火，连城市郊区的石油储备库都被点燃，搞得德黑兰北部部分地区停电。德黑兰东北部甚至有一栋14层居民楼在空袭中垮塌，据传楼内60名居民不幸遇难，其中包括20名儿童。这场景简直和大片里的恐怖画面一样，让人不寒而栗。除了首都，伊朗其他地方也是火光冲天。中部的纳坦兹核设施基地被炸出了大洞，那里是伊朗铀浓缩计划的核心地点之一。西部的库姆、霍拉马巴德等地的核研发中心也遭精准打击，甚至连伊朗空军的重要基地大不里士的国际机场兼空军第2战术基地也被以色列轰炸，机场跑道被炸出坑来，战机无法起飞。伊朗空军在哈马丹的基地也中招，机库和雷达都被摧毁。可以说，以色列这一晚几乎把伊朗苦心经营多年的重要军事资产给敲掉了一大半。更令人瞠目的是，这次空袭造成的人员伤亡，伊朗方面最初非常保密，但很快一些数字浮出水面。非官方统计称，仅6月13日，德黑兰一地就有78人死亡，329人受伤。随着更多消息确认，到6月16日，伊朗卫生部透露全国死亡人数已上升至224人，伤者约900人。这个数字相当惊人，伤亡者中很多是普通平民，其中包括约70名妇女和儿童。可以想象，空袭那几天，伊朗医院里挤满了伤员，场面十分悲惨。不仅平民，有些伊朗高层人物也在这次袭击中丧生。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的最高指挥官几乎一锅端，革命卫队总司令侯赛因·萨拉米、伊朗武装部队总参谋长穆罕默德·巴盖里都被证实死亡。还有革命卫队空天部队司令阿米尔·阿里哈吉扎德、武装部队副司令乌拉姆·阿里拉希德等高级将领均在袭击中被击毙，甚至连伊朗核科学界也损失惨重。前原子能组织主席费雷敦·阿巴西、知名核物理学家穆罕默德·麦赫迪·德黑兰奇等多名科学家也遇难。如此多的大人物同时出事，伊朗政府内部一度谣言四起，甚至有人担心最高领袖哈梅内伊是否安全。可以说，以色列这次空袭打得伊朗元气大伤，国内进入了紧急状态，民众既愤怒又恐慌。挨了这一顿狠揍，伊朗怎可能善罢甘休？
伊朗很快进行了反击。就在以色列空袭发生后不久，6月13日当天，伊朗就发出了愤怒的回应，他们向以色列境内放飞了上百架武装无人机，这些无人机奔袭以色列本土，试图报复性打击。不过据说不少无人机还没飞到目标，就被以军或周边国家的防空火力拦截了。约旦和沙特的战机甚至在自己领空就帮忙打下了部分伊朗无人机。看来伊朗的第一波报复并没有取得太大战果。然而这只是开胃菜，真正令以色列紧张的是伊朗的导弹反击。在空袭发生2天后，也就是6月15日，伊朗动用了他们的大杀器弹道导弹。当天伊朗先后发动了2轮导弹齐射，直奔以色列的城市而去。第一次导弹袭击落在了以色列北部的阿拉伯居民城市塔姆拉，4名当地妇女当场身亡，另有20多人受伤。紧接着第二波更猛烈的导弹雨袭来，这次直接命中了特拉维夫、巴特亚姆、雷霍沃特，甚至耶路撒冷等城市。在特拉维夫附近的巴特亚姆海滨城市，一枚伊朗导弹击中了居民区，3名平民死亡，包括一位60多岁的妇女和一对年仅11岁和9岁的姐弟，还有不少建筑被炸得瓦砾纷飞。救援人员在废墟中搜寻幸存者。据统计，在巴特亚姆和雷霍沃特两地有125名平民受伤，另有约35人一度失踪。后来证实，有5名遇难平民竟是乌克兰籍人士，真是飞来横祸。当晚，警报声在特拉维夫和耶路撒冷上空此起彼伏，以色列全国进入高度戒备状态，民众被警告尽快前往防空洞避难。虽然以色列的铁穹防空系统和美制爱国者导弹在努力拦截，但伊朗的导弹数量实在惊人。据以色列官方统计，仅在6月14日至15日不到2天时间里，伊朗就向以色列发射了将近200枚弹道导弹，外加大量无人机，这规模堪称伊朗版的饱和攻击。所幸的是，以色列宣称大部分来袭导弹都被成功拦截或偏离了目标，但哪怕只有少部分命中，也足以造成平民死伤和城市财产损失。据以方统计，伊朗导弹袭击共造成至少4名以色列平民死亡，超过200人受伤。看到这里，你可能会想，这伤亡人数和伊朗那边比起来似乎不算什么。没错，伊朗方面的死伤人数更多，但这毕竟是多年来首次有伊朗导弹直接击中以色列主要城市，意义非同小可。以色列人一向以自己的防空能力自豪，这次却眼睁睁看着首都地区挨了打，心理震动也非常大。更可怕的是，伊朗还放出狠话说，这轮报复还没完呢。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宣布此次行动代号为真实诺言负3，称已经打击了150多个以色列目标。一名伊朗高层扬言，下一轮对以色列的导弹雨将是这次的20倍。20倍，听到这个数字，估计所有以色列人脖子后面都冒凉风。如果真来那么一下，那可不只是几百枚导弹的事，而是上千枚的饱和攻击，后果不堪设想。不过幸好，在国际社会斡旋下，双方在15日之后并没有立即升级到那一步，大家长舒一口气。以色列和伊朗这么一打起来，整个国际社会立马绷紧了神经，各国反应纷纷出炉，可以说是几家欢喜几家忧。首先是美国这边，巧的是2025年时美国总统是特朗普，没错，他在2024年又当选了。特朗普对以色列这次行动几乎是全力背书，公开称赞以色列的空袭非常出色，非常成功。他警告伊朗最好马上重回谈判桌 ，make a deal， 否则将面临更大规模、更致命的军事行动。特朗普直言，这次打击造成了巨大的死亡和破坏，暗示如果伊朗再不收手，下次可能更狠。他还泄露了一个信息，原来美国之前给伊朗开了60天期限弹劾协议，今天是第61天，所以我们就看到这一幕了。言下之意，这次打击和美国对伊朗谈判破裂有直接关系。特朗普同时承诺会继续给以色列提供军事支持，甚至得意地说，以色列已经有很多美国武器了，后面还有更多，而且他们知道怎么用。这番话简直让人怀疑以色列是不是提前打过招呼，得了美国首肯。不过美国官方嘴上还是保持了一定克制。国务卿卢比奥，是的，特朗普任命的国务卿正是参议员马可·卢比奥，强调说，
这次行动是以色列自主采取的，美国没有直接参与。他说以方只是事先知会美方，这是自卫举措，并警告伊朗不要攻击美国在中东的利益或人员。话虽如此，美国一边撇清关系，一边却开始军事部署。一艘美军导弹驱逐舰被命令驶向东地中海增援，另一艘也在待命中。美国还声称将帮助以色列加强防空系统，以应对伊朗导弹袭击。这种口嫌体直，嘴上说不参与，身体很诚实的表现，伊朗当然看在眼里。伊朗随即在外交场合猛烈抨击美国是以色列的同谋。在联合国安理会紧急会议上，伊朗代表谴责以色列此举是扼杀外交、破坏谈判，把地区拖入更广冲突的阴谋，并点名美国帮助和纵容了以色列的罪行，应该为后果承担全部责任。伊朗外长也愤怒表示，伊朗现在暂时退出与美国的第6轮核谈判，不再考虑谈判的事。可以说，美伊之间本来就紧张的关系，因为这场冲突变得更加剑拔弩张。伊朗甚至警告说，如果美国胆敢直接介入，那么伊朗不会客气，美军在中东地区的基地和舰艇都可能成为打击目标。这番话把驻中东美军也搞得提高了警戒。除了美伊这种直接对抗的言辞，联合国也出来呼吁了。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对媒体说，他强烈敦促冲突双方保持最大限度的克制。联合国方面的表态通常都是比较中立的套话，比如谴责一切加剧局势的军事升级行为，呼吁保护平民等等，这次也不例外。可以想象，联合国官员们又开始忙着准备决议草案，试图让双方停火。欧洲各国总体上也是心惊肉跳，英国、法国等西方国家一方面谴责伊朗的导弹袭击伤及以色列平民，表示这种行为不可接受，另一方面也对以色列如此大规模空袭表示担忧，生怕中东全面开战引火烧身。德国直接提高了本土犹太机构的安保级别，担心伊朗或其支持者在境内搞报复行动。北约则表示，盟国应该共同努力，避免局势升级失控。毕竟，一旦中东打起来，欧洲的难民潮和能源供应都要遭殃，这是他们最不愿意看到的。值得一提的是，中东地区其他国家的态度也很有看头。以色列的阿拉伯邻国们表面上大都呼吁和平，但私底下心情可能挺复杂。像沙特、阿联酋这些海湾国家，其实对伊朗一直有戒心，多年来和以色列在暗中有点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的意思。这次以色列打击伊朗核设施，某种程度上也帮他们敲打了伊朗。当然，他们官方不可能明着支持以色列，只是呼吁双方克制，担心战争影响石油运输和地区稳定。约旦更是直接帮忙拦截无人机，尽管嘴上没说什么，这种口头中立、行动偏帮的姿态非常中东风格。倒是也门的胡塞武装迫不及待站出来高喊支持伊朗。据报道，也门胡塞武装在冲突发生后表示不排除对以色列发动袭击，以声援伊朗的正义报复。这让人不得不担心，会不会伊朗的盟友们，比如黎巴嫩真主党、伊拉克什叶派民兵，也蠢蠢欲动，在其他战线牵制以色列。真主党目前虽然没有直接参战，但言语上强烈谴责以色列，称这是对伊斯兰世界的挑衅，让局势更加紧张。作为伊朗的重要伙伴，俄罗斯和中国的立场也引人关注。俄罗斯因为自己在乌克兰的问题上和西方闹翻，对伊朗被打自然不满。俄外交部批评以色列的空袭不可接受，呼吁立即停火，通过外交手段解决争端。据传，俄罗斯还私下联系伊朗高层，表示愿意提供必要支持，毕竟俄伊在叙利亚等问题上是盟友关系。中国这边一贯主张和平谈判解决冲突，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在例行记者会上也表达了关切，呼吁各方保持冷静克制，通过对话协商解决分歧。中方强调，中东的和平稳定至关重要，反对任何可能导致局势升级的举动。当然，中国没有直接批评哪一方，但话里话外希望以色列赶紧停手，双方别再打下去。可以说，这场冲突一下把国际社会的神经都绷紧了，各方忙着斡旋停火，像阿曼、卡塔尔这些跟伊朗和西方都说得上话的国家，赶紧出面调停。有消息称，伊朗已经通过阿曼和卡塔尔向美国递话，想让美国帮着劝以色列见好就收。
塞浦路斯总统也传话说，他收到伊朗总统给以色列的一封信息，希望通过他转达内塔尼亚胡，总之是想找台阶下。特朗普则在社交媒体上透露，各方正在进行很多通话和会议，来推动停火协议，很快就能达成。简而言之，全球都在劝架，生怕这对冤家真把中东搞成大战场。说到这里，一个最大的疑问是，以色列到底是怎么办到的？伊朗可不是没有防空力量啊，平时他的领空号称铜墙铁壁，以色列战机要打到德黑兰，按常理至少得飞过几千公里，还要躲过伊朗的雷达和导弹拦截，这听起来难度爆表。为什么以色列的空袭却能如此顺利？谜底就在于以色列此次高超的军事技术和情报手段。首先最关键的王牌是隐形战机 F-35I， 以色列是中东唯一拥有 F-35 隐形战斗机的国家。他们的 F-35I 是美国 F-35的特制版本，做了本土改装。为了飞到伊朗这么远，他们甚至加装了隐身式保型油箱，既增加了航程，又不破坏隐身效果。简而言之，这些战机就像夜里的幽灵，能长途奔袭却不被雷达发现。据称，以色列出动的 F-35I 编队悄无声息地绕开了伊朗的雷达网，可能是从多条路线同时渗透进来的。有军迷猜测，以色列可能借到了一些方便的路线，比如穿过海湾阿拉伯国家，甚至经由伊拉克上空，那里有美军的默许。还有人怀疑阿塞拜疆可能提供了秘密机场，让以军中途加油。不过无论路线怎么选，隐形能力让以色列空军如入无人之境。伊朗方面事后痛心疾首地承认，他们的雷达在关键时刻几乎一无所获。有伊朗官员愤怒地质问，我们的防空系统去哪儿了？以色列怎么想打哪儿就打哪儿，我们竟然拦不住。这种苦恼之情溢于言表。其次，以色列在电子战和网络战方面也可能发挥了作用。以色列向来以电子干扰和网络攻击技术闻名，他们可能在行动前对伊朗的防空雷达进行了一波致盲，比如释放诱饵干扰信号，或者通过网络渗透让伊朗雷达短时间瘫痪。这就解释了为何伊朗空军当时显得毫无作为。据说伊朗很多防空导弹部队直到头顶炸弹落下才发现敌机已经来了，有些雷达屏幕上一片雪花，完全没捕捉到目标。这种电子压制战术，以色列在过去针对叙利亚、黎巴嫩的空袭中就玩得很溜，看来这次对伊朗也用了个10×10。更电影情节的是，有报道称以色列摩萨德特工早已潜入伊朗，配合空军里应外合。据《纽约时报》等媒体披露，以色列在袭击开始前就在伊朗境内埋伏了不少情报人员，他们偷偷携带了小型无人机和炸药，潜伏各目标附近。一旦空袭命令下达，这些特工就引导无人机从内部发动攻击，或者破坏伊朗的防空系统，相当于伊朗境内自己长出了敌人的眼睛和拳头，让以色列的打击更加精准高效。这就是典型的谍战大片桥段，有没有？难怪很多伊朗军官事后都不敢相信，觉得我们内部一定出了奸细。面对如此精心策划的攻势，伊朗方面虽然宣称有所反击，但可信度存疑。比如伊朗军方声称他们击落了3架以色列 F-35 战机，还活捉了2名以色列女飞行员。这个消息一出来，很多军事专家都持怀疑态度。F-35 被击落，这么大的事，以色列和美国怎么会一点风声没有？况且抓了飞行员，总该拿出来示众吧。但伊朗并没有提供确凿的证据。后来以色列军方断然否认有飞机损失，国际独立消息源也没能证实这一说法。基本可以判断是伊朗方面的宣传夸张。当时伊朗国内需要一些胜利消息来鼓舞士气，可以理解他们夸大战果，但实际看来，以色列空军几乎是全身而退。据以方称，出动的所有飞行员无一伤亡，全部安全返航。这进一步证明了以色列在伊朗领空如入无人之境，伊朗防空根本拿他们没办法。当然，这也不是说以色列真的天下无敌了。毕竟长途奔袭非常复杂，需要克服很多后勤困难，例如飞机航程、空中加油、来回路线的周边国家许可等等，都需要周密安排。美国的幕后支持在这里非常关键。虽然美方宣称没有直接参与攻击，但外界普遍认为以色列能够成行，美国至少提供了情报和后勤便利。
例如美军在中东的卫星和预警机很可能为以色列提供了伊朗防空部署的情报，甚至实时为以军战机引导航路。还有消息称，美国早前就和以色列一起改装过 F-35战机，以延长其打击伊朗的能力。可以说，没有美国撑腰，以色列也不敢贸然发动这样大规模的打击。但一旦下定决心动手，以军自身的高技术水平又确保了行动成功率。当隐形战机、电子战、间谍行动这些元素组合到一起，结果就是以色列暂时掌握了伊朗的制空权，给伊朗来了个措手不及。理解这场冲突，还得回顾一下以色列和伊朗之间长期以来的恩怨情仇。有人可能会奇怪，这俩国家既不接壤，历史文化也差很远，怎么就成了死对头呢？其实在40多年前，他们关系并不差。1979年伊朗伊斯兰革命之前，巴列维王朝统治的伊朗和以色列还有外交关系。当时伊朗算是美国在中东的盟友，对以色列也友好。然而1979年，霍梅尼领导伊斯兰革命推翻了巴列维国王，建立了伊斯兰共和国。新政权把美国称为头号敌人，也把以色列视为不共戴天的仇敌。伊朗新领袖霍梅尼和后来现任最高领袖哈梅内伊多次公开把以色列称作中东的毒瘤，必须被消灭的国家。可以说，从那时起，伊朗以色列关系急转直下，彻底结下了梁子。伊朗把消灭以色列视为使命之一，不仅是嘴上说说，还付诸了不少行动。伊朗积极扶持反以色列的武装组织，比如黎巴嫩的真主党、巴勒斯坦的哈马斯和杰哈德。这些组织与以色列长期冲突不断，背后都有伊朗的资金和武器支持。以色列对此自然恨得牙痒痒，认为伊朗是在周边养代理人军队骚扰以色列安全。比如2006年，以色列和黎巴嫩真主党打了一场激战，其实某种程度上就是以色列 vs 伊朗的间接较量。另一方面，伊朗的核武计划更是让以色列如坐针毡。自从伊朗在秘密开展核计划的消息曝光，大约2002年以来，以色列一直视之为生存威胁。毕竟如果伊朗有了核弹，分分钟可能对准以色列。以色列的国家战略一直是绝不允许敌对国家拥核。当年伊拉克试图搞核反应堆，被以色列1981年直接飞过去炸毁。叙利亚2007年偷偷建核设施，也被以军一夜间炸平。所以对伊朗，以色列更是长期密切监视，采取了一系列隐蔽行动来拖慢伊朗核进程。比如2010年前后震惊世界的阵网电脑病毒事件，就是美以合作用网络武器破坏了伊朗核设施的离心机。还有在2010年代，多名伊朗核科学家被暗杀，神秘摩托车手、贴身炸弹、狙击手、远程射击等桥段屡见不鲜。这些幕后黑手几乎都被认为是以色列摩萨德干的。2018年，以色列特工还曾潜入德黑兰，偷走了一整库房的伊朗核计划机密文件，运回了国，堪称谍战史奇迹。可以说，在伊朗核问题上，以色列早就是暗战不断，只不过以前相对隐秘，没有像这次这样明火执仗的大规模开战。为何偏偏在2025年6月这时候，以色列选择大开杀戒呢？这要结合当时的国际背景。2025年上半年，伊朗核项目又有新的进展。伊朗已经可以把铀浓缩到 60% 的高丰度水平，距离武器级 90% 不远了。而国际原子能机构在6月初罕见地通过决议，谴责伊朗没有履行核承诺。伊朗对此阳奉阴违，一边表示不服，一边继续安装更先进的离心机提纯铀。以色列情报判断，按这样下去，伊朗几个月到1年内就可能造出核武器，这对以色列来说是绝对无法忍受的红线。当时美国和伊朗正尝试恢复被特朗普撕毁的伊核协议，但进展缓慢。以色列的新强硬派政府明显不愿再等外交解决，他们宁可先下手为强。于是在2025年6月，以色列祭出了多年来筹划的军事选项，对伊朗发动了这次前所未有的先发制人打击，可以说是多年积怨和危机感在此刻彻底引爆。这场冲突还有一个耐人寻味的角度，就是能源战略。前面提到，以色列不仅打击了伊朗的核设施和军事目标，连伊朗最大的天然气田南帕尔斯都没有放过。这就不单是军事或核问题，还涉及能源博弈了。南帕尔斯气田位于波斯湾海域，是伊朗的聚宝盆，
它和卡塔尔北方气田其实是同一个气藏，两国共享，合起来是世界上最大的天然气田。伊朗国内约一半的天然气产量都来自南帕尔斯，换句话说，这个气田对伊朗经济太重要了，哪怕一时中断，都会让伊朗元气大伤。以色列袭击了南帕尔斯第14号海上钻井平台，还轰炸了附近的重要炼气厂，引发大火，并迫使伊朗紧急减产。据伊朗石油部统计，这次袭击至少让日产1200万立方米的天然气生产停摆。虽然伊朗天然气主要自用，出口不多，但对国内工业和发电有举足轻重的影响。以色列选择这么关键的能源设施下手，无疑是要削弱伊朗的经济实力，制造内部压力。另一方面，以色列这么干也等于向全世界表明，我不仅能打你的军事目标，你的经济命脉我也敢动，这是一种战略威慑。想象一下，如果冲突继续升级，伊朗的油田、炼油厂、电站这些基础设施会不会也列入以色列的打击清单？伊朗可是欧佩克的重要产油国之一，一旦石油设施也被攻击，全球油价恐怕要飞上天。这也是为什么以色列打能源目标会引起国际社会紧张的原因。大家担心这会不会演变成一场能源战争？毕竟历史上，中东战争经常伴随着石油危机呢。谈到能源，还不得不提以色列本身的能源地位。别看以色列国土小，资源贫瘠，它近10年来在地中海离岸却发现了好几个大天然气田，如利维坦气田等。如今以色列也开始出口天然气，成了东地中海的新兴能源供应国。这在一定程度上降低了以色列对外部石油的依赖，让它有了更多战略腾挪空间。有人分析，以色列现在不怎么怕伊朗搞霍尔木兹封锁之类的报复，因为自己有气有电，底气更足。而伊朗恰恰相反，在能源出口上受制于制裁，在能源进口上倒相对脆弱。伊朗国内汽油精炼能力有限，曾经还因为制裁闹过汽油荒，所以以色列抓住伊朗能源要害打一下，战略上是一招狠棋。这既削弱了伊朗，又提醒了世界各大买家，看到了吗？伊朗不稳定，你们买它的油气可要三思哦。此外，伊朗和能源挂钩的地缘关系也复杂。比如，伊朗近年来把希望寄托在亚洲市场，想向中国等国多出口油气。以色列的袭击间接也可能影响这些交易前景。毕竟设施被毁要修复，产能短期受损，买家也会观望。这也是国际反应中中俄比较关切的原因。能源安全，中俄都不希望伊朗的能源供应出大乱子，那样市场波动对谁都不好。所以可以看到，大家拼命劝和也是在维护自己的能源利益。总之，这场冲突表面是军事和核问题，背后却牵动着能源命脉和地区战略平衡。以色列和伊朗这对死敌，一个是美国的小兄弟，手握高科技和新兴能源，一个是中俄的伙伴，坐拥传统油气和地区影响力。两国的每次碰撞都不只是他们自己的事，更像是大国博弈和能源角力在中东的缩影。南帕尔斯气田的硝烟可能预示着未来冲突的新态势，谁掌握能源，谁就多一分胜算，但同时也多一分脆弱，因为能源设施成了新的打击目标。回顾这场自2025年6月13日爆发的以色列伊朗冲突，真可谓峰回路转，惊心动魄。短短几天内，我们见证了以色列大规模空袭伊朗腹地，炸响了自2·1战争以来伊朗本土最猛烈的爆炸，目睹了伊朗愤而发射导弹，无差别攻击以色列城市。这一连串事件仿佛把中东带到了大战的边缘，让全世界都揪着心。所幸在6月15日之后，各方在强大压力下有所收敛，在外交斡旋下，局势没有继续狂飙。最新消息显示，以色列和伊朗双方都有意暂时停火降温，避免冲突进一步失控。当然，这场危机远未真正解决，双方依然剑拔弩张，只是不想此刻鱼死网破而已。对于普通人来说，这几天发生的事像是一场不真实的梦魇，又像一部扣人心弦的谍战大片。有人感叹，以色列这次展示了蓝星最强空军的实力，几乎在伊朗上空横行无阻。也有人为伊朗惋惜，觉得伊朗挨打后奋起反击，哪怕寡不敌众，也算捍卫了尊严。其实无论哪方，在战争中受苦的终究是平民百姓。伊朗街头那破碎的楼房，医院里哀嚎的伤者，
以及以色列避难所中瑟瑟发抖的孩子，都在提醒我们战争的残酷。这场冲突还没有正式落幕，未来走向如何？会不会偃旗息鼓，各退一步，重回谈判桌？还是积怨更深，酝酿下一次更大的对决？没人能给出确切答案。但可以肯定的是，以色列和伊朗这对宿敌在可见的将来恐怕依然难以和解。核问题、地区影响力之争、宗教和政治矛盾，每一样都不是一朝一夕能化解的。或许双方都会从这次事件中总结教训。以色列证明了自己敢打也能打，但也更清楚单靠武力无法让伊朗屈服。伊朗则认识到自身防空和战略上的漏洞，同时也明白了倾全国之力发展核武可能带来怎样的后果。对于国际社会来说，这次危机也是一个警钟。中东的和平依然脆弱，需要更加谨慎地去维护。无论如何，我们希望看到的是理性和对话，而不是战争升级。毕竟现实战争可不像电影那样过瘾，带来的只有真真切切的苦难和代价。希望在各方努力下，这场冲突能够就此偃旗息鼓，还中东一个短暂的宁静。至于未来会不会有狮子再次咆哮，我们只能拭目以待，祈愿和平胜出，不要让战争的阴云长久笼罩在人们的头顶。平凡的我们只想在新闻里看到建设和合作，而不再是炮火与硝烟，让战火止步于此，让悲剧不再重演吧。